多方合力为候鸟们安个家。走进中国古戏台博物馆，感受古戏台文化的魅力。更多内容，江西旅游报道马上为您精彩呈现。鄱阳湖近期迎来不少越冬的候鸟，为了解决这些候鸟觅食困难的问题，上饶余干县多方联动，在鄱阳湖畔为这些小客人临时安了一个家。在余干县康山垦殖场的嵌食基地，一群群小天鹅和灰雁等候鸟正在安心的觅食嬉戏。每年这个时候，候鸟们都会来鄱阳湖越冬。今年鄱阳湖持续高水位，导致湿地植物长不出来。候鸟们来了以后没有食物，便开始到处觅食。离鄱阳湖约100米的这一片嵌食基地成了候鸟们的食堂。我们这3000多亩现在就不再打捞，给那个天鹅吃，也不让它们驱赶，这样子。白天可能多的时候有3-4千只，晚上的话可能是有上万只。为了让候鸟们在这里安心待着，余干县通过集中补偿的方式留置了这片嵌食水塘。基地工作人员还当起了义务护鸟员。这一片我全部拦起来了，人都不能进来了，保护天鹅人人有责嘛。2020年，余干县还挂牌成立了康垦鄱阳湖鱼鸟生态保护派出所，专门打击非法猎杀越冬候鸟的行为。派出所工作人员一天多次在候鸟密集区巡逻，就是雇佣了38个护鸟员，就是24小时和这些候鸟同吃同住，就保护它们的安全。会留置一块1000亩的那个嵌食地，打造成候鸟的食堂，确保候鸟有一个安全的一个栖息空间。景德镇的乐平市文化昌盛，素有赣剧之乡、中国古戏台之乡的称号。据统计，乐平市自明清以来遗存的古戏台有400多座，是中国保存乡村传统戏台最多的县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走进乐平的中国古戏台博物馆，感受古戏台文化的独特魅力。乐平中国古戏台博物馆位于乐平市博物馆之内，是以乐平古戏台文化为主题打造的全国第1家古戏台博物馆。那在我身旁的这个大的模型，那就是当地乐平非常有名的国宝级古戏台。那这个戏台呢，被称作晴雨台，因为整个建筑当中呢，一共是有2面都有戏台。那为什么叫晴雨台呢？我们首先可以看到这边晴台，就是晴天的时候、出太阳的时候，观众就可以站在这个露天场看。那如果下雨的时候，大家就移步到建筑当中的这个雨台，我们通过镜头可以看一下，这边是有屋檐的。然后，如果是大家闺秀，就在这个1楼的这个包厢当中看，那男士就站在楼下。所以，这个不管是什么样的天气，都不耽误这个乐平人看戏。晴雨台的设计让人们感叹古代乐平手工艺人对于戏台的巧思，也让人们感受到乐平人自古以来对戏剧的痴迷。像这样的古戏台微缩模型在博物馆内还有不少，它们向游客生动再现了乐平古戏台传统的建筑式样、雕刻工艺、民风习俗。您刚刚讲述的呢，是我们乐平的祠堂台，也是我们的国宝戏台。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横路万年台。祠堂台和万年台的主要区别就是，祠堂呢是将戏台建立于祠堂，被视为祠堂的附属建筑；而这座万年台是独立于广场的一座戏台，我们便把它统称为万年台。这个横路万年台啊，它有3个突出之处。其一呢，是看到它呈3面开口伸出式的结构，可以更方便的使观众来观看演出。其二呢，我们可以看这个飞檐翘角下的斗拱的部位，它形似一颗倒挂的蜘蛛。我们乐平话称蜘蛛为喜喜儿，所以我们又称它为喜喜儿拱，寓意喜从天降的意思。这个拱呢，只有在我们的横路万年台才有的。其3呢，是无论是单凭赏鉴或是整体观望，均让人赏心悦目。乐平古戏台以建筑之奇巧复杂、装饰之豪华艳丽著称，被建筑专家誉为中华一绝和江西最具特色的文化遗产。2014年，乐平古戏台营造技艺被国务院公布为第4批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代表性项目。博物馆里分拆展陈的古戏台实物配件，可以让游客们更深入地了解古戏台营造技艺的精妙之处。
那我们现在来了解到的是整个建筑板块乐平的这些古戏台的一些这样的细节，把这个建筑拆分成了像穹顶啊、吊篮，还有这个雀替。那这边有一些实物，我想了解一下这个。具体是在建筑当中充当一个什么样的功能？是哪个部位？因为拆开来很难看得出来。我们可以看到，在我们的橱窗里有雀替、吊篮等一些构件。这些雀替呢，指的是与横梁，我们的梁与柱子的中间的一块这个截面的一个支撑的作用，它有一个支撑的作用。那么呢，我们的师傅就会把它雕刻的栩栩如生，非常的美观。可以看到身后这边有一个这个古戏台的这个模型，那边有我们的藻井，藻井呢是天地相融，天地大戏台，戏台小天地的一个，而且它还有一个扩音和拢音的作用。这里的榫卯可以看一看，这个榫卯的工艺足以证明我们乐平的工匠们的技艺之高超，因为它是没有用一颗螺丝钉的，全部都是用榫卯一节一节相扣而成，工艺十分的精湛。目前，乐平仍有从事古戏台、古建的木工、雕工、画师等手工艺人3万余人。乐平中国古戏台博物馆2013年正式对外免费开放，近2年来参观人数达4万多人次，现被公布为全国社会科学普及教育基地，同时也是中国戏曲学院、中国音乐学院等大专院校的中国传统戏台教学研究基地。接下来我们再来关注一组各地的文旅资讯快报。层林尽染银杏黄，深秋山岚光景新。近日，庐山著名景点三宝树为庐山秋日盛景增添了不少魅力。这棵果树颜色很漂亮，那个树形也漂亮，还有这个风景也很美。这个树干给我印象特别深刻，这个树干特别古朴，而且是树龄年龄非常大，一个是400年，一个是1600年。我感觉1600年的树能在我们眼前还活着，还这么茂盛，真是看到人生幸事啊！近日，在吉安市峡江县金江乡万宝水库，渔网聚拢，肥美的莲蛹相聚网箱，千鱼竞跃，2年一度的捕鱼季正在上演，一派丰收景象。据悉，近年来，峡江县积极落实河湖长制度，推广人放天养生态渔业模式，使全县水面内渔业资源得到有效保护，良好的水域环境让渔民实现大丰收。连日来，九江武宁美丽迷人。每天早上，整个县城基本上被大雾笼罩，待到日出，云雾渐渐散去，超低空的白云从县城上空飘过去，形成云涌县城的壮丽景观。白云下的武宁县城山水环绕，胜似天上瑶池，宛如人间仙境一般，如诗如画，美不胜收，展现出中国最美小城的无限魅力。赏美食、看美景，宣传江西旅游资源，传播江西旅游体验。以上就是今天江西旅游报道的全部内容了。收看本节目更多内容，您还可以下载手机江西台客户端。我们下期节目再见。